然后我今天又看到了一个，就是我不知道是查克发的还是谁发，是查克发的，怎么这么缺德？就是我就说跟那个何迪说了很多遍了，就是我发的，你发的是吧？那何迪我就说过很多遍了，就是你知道吗？就是我觉得他有必要，我跟五分钟有必要去找他工作室要那个策划费的，你知道不？要那个策划费的。那为什么？因为我们前天晚上刚说让他去找那个道具装下哦，就是怎么，然后还我们两个还推荐告诉他是什么款式类型的，然后不会掉下来，这些事情就已经检查，就是建议完了。他第二天不是就晒了那个运动房的嘛，然后看上去还很不错，但是现在就立马又有那个他最近的那个图出来，我都跟他说了你不带就算了，你不要老是穿这种紧身裤啊，妈呀，一勒过去的话一马平川，他是真没有啊，对啊，就是真没有，装什么道具？上次不跟五分钟说过吗？还装什么道具？就装那个很大一包的那个道具。然后我跟你说，你们姐夫跟我说，他有时候不是很喜欢我跟你们讨论这些话，但是我一想，然后你知道我这很，我就想怼他。女生跟女生说话，女生之间要么八卦，要么男人；男生之间的话，要么装逼，要么女人，是吧？要么装逼，要么女人。那你我是没指望你来体谅我的话题了，你爱听不听了是吧？就像我也不太喜欢你跟别人聊别的事情一样啊，都不一样嘛，是不是？你迁就不了的话，你随便你啊，反正我就这房间我占着。你说我拍黄了，我们这能说这些也挺好的呀，大家不是太黄，不是我们太黄了，宝贝儿，你听到没有？我跟你讲，就是女生之间聊天真的很像在宿舍里面。讨论男生完以后，要么脸，要么身材，要么鸡巴，然后就像男生一样在一起，要么聊女人，要么吹牛逼，是不是？也就这两样啊，也就这两样。那你让我跟，就是比如说我跟你们聊天，我聊着聊着我忍不住开车，我有什么办法嘞？但是我跟他说话的话，我一定要说啊，这个开车这件事情跟我没关系啊，我是没有，他已经知道我是他跟你没他知道跟你没关系，他知道跟五分钟有关系。他说我们两个真的是，就是有我也说了嘛，他我说人家五分钟老公也在呀，人家就一脸淡定，你就为什么会有意见什么的？但是你又没办法，女生之间的话题就是这个样子，就像我跟他聊天不会开车一样。那你跟别的男生在玩游戏的时候，你就爆粗口，这种是一种，就是自然而然的一个话题。女生不聊八卦，不聊 yellow， 聊什么？对啊，难不成我们聊品牌吗？真的是，我跟你讲，我不想装这种逼，然后就是秀什么秀，然后我跟你们聊什么哈啊聊啊，今天就是哎你们买的什么什么什么之类的嘛啊，什么牌子的好用啊什么的，哎，我觉得这种是那种。有钱又有闲又没啥、又没啥话题的那种富婆之间的话题，我跟你讲，各位大家好，我们只是，我们也只是就是中等家庭啊、我们也只是说，就是说，只要不领那个贫困户，我们都是属于中产阶级。我们中产阶级的话题就是这么无聊，没办法，还没有到达资产阶级能聊品牌的那种地步，知道吧？地步。你看跟富婆他们聊天我真的聊不了，跟富婆聊天我真的聊不了。为什么？我就喜欢穿淘宝的衣服，懂吗？我就喜欢逛地摊货，然后就喜欢工厂里面出来的那个现货，就便宜，一件 T 恤我就喜欢十几二十块钱的，要么就 LV， 你要么就 Gucci 这些，要么就哎爱马仕这种。我的包，我现在我背的包都25块钱一个，你让我怎么跟他们聊什么？聊了以后我自己又不用，人家不说，哎，这纯装逼吗 ？OK 哦。我是觉得聊这个东西就会显得很茶，就显得很炫富的感觉。啊，对，关键是我也没有啊，主要是这个，然后你，然后还有一个就是，
我跟他们的思想可能是真的没有在一块那种类型的。我觉得如果说是品牌商，可能会打死我这种人。我是想着都是装东西，你指不定你品牌的东西还不一定有地摊货的漂亮。我就喜欢找这种小众，对，我就喜欢找这种小众，我就喜欢没牌子的，我就喜欢这种。我关键是我喜欢便宜又实用又好看的，又好看的。我实在是理解不了花个几十万上百万去买一个爱马仕，我是实在是理解不了，懂吗？就是别人送我，我可能都不太想要。为什么？我出去的时候我还要担心要不要我会不会被蹭到，或是干嘛的，或者是包怎么样了。我现在我背个十几二十，顶多也就百来块钱的，我直接甩背上哦，甩背上，我靠，掉地上后我还可以，我可以眼睛都不眨的踩一脚。除非你是真的能把爱马仕用的跟帆布袋一样，那就没话说，对吧？啊，对啊，我真的就是那种样啊，所以啊。但是我一般觉得帆布袋就很好用，其他的都不咋地。对，然后跟富婆聊不来，但是跟富婆的老公聊得来，那就行了。嗯，是，对啊，跟他聊得来，不是那种 yellow 聊得来，是 money 上面的聊得来。所以一般富婆都不是太喜欢我，对，不知道还以为我是狐狸精，对啊，其实我是很想告诉他，我对他老公没有意思，为什么大肚便便的，然后就是。我怕上一秒还跟他在酒桌，下一秒我要送他去那个剖腹产，你这样我怎么再有钱也动不了心呢？你是要靠的是他们要赚钱，这还看什么人啊，钱最重要。不会，人家老婆真不喜欢呢、啊、嗯，人家老婆真不喜欢呢、啊、觉得你是要准备要勾搭他，你是要勾搭人家的钱。总觉得我在勾他，勾想要他的位置。但是如果你就跟富婆小 K 他们看，小 K 他们看过我在酒桌上面，然后给他们拍过照片，基本上无一例外都是怀了五个月的。我是真的很担心，说我跟他们喝完酒以后，我还要送他们去妇产科，知道不？所以话真的是，关键是你这种话你跟他们老婆说，这怎么说嘛？哇靠，你这是在安慰他还是在羞辱他老公？所以干脆就是没交集，最好是没交集。对吧？关键是他们这些人真的很闲，又爱乱想，知道吗？老是觉得你是不是要踹了他，懂吗？这些人的脑回路你我们普通人是没办法 get 到的，知道不？对，你想的是她老公口袋里面的钱，她总觉得你想的是她老公你的胯下半两肉，什么那个躺平摆烂，你在说什么鬼？你在说新闻吗？我的天，恐怖啊！好像是吧，没有看到他前面一句。对啊，真的，我趁着我们家宝贝儿现在过来盖被子哦，宝贝儿，我真的再跟你解释一下，我们女生的话题真的就是这样，要么就八卦，要么就 yellow， 就像在女生宿舍里面一样，真的就喜欢讨论哪个男生长得好看什么的，但是讨论可以讨论，但是我最爱的还是你。也不会因为这种聊这种会变心什么，就像你们男生在一起一样，要么就喝两口，要么就吸把烟，要么就吹吹逼，要么就谈女人，不也就一样嘛？所以就我们两个相互迁就一下了。刚才你们姐夫去冲凉了才回来，所以我刚才说的话白说了。现在立马还得表白一下，不表白一下的话，到时候又陷我网。对，为了个网真的是卑微。你昨天那个传好了是吗？那个百度云那里老是有问题，我不是很懂。我你知道吗？我上去看的时候，我的就是两个多钟的，然后他们说下载下来的也只有十九分钟，老这样子。那我重新传，它还是这样子啊。而且我们录的就是 MP4 格式，嗯，
本来就是 MP4， 对啊， MP4 是最常规的用的了，他们还说转码失败，我说你转成什么，本来就是 MP4。 不知道呀，我是存的话是不能存啊，不知道是海外的不能存啊，不是有些行有些不行，我不知道，就阿里那里我都没见他们这么说，反正都是百度云有问题。哦，阿里那里也有啊。那在线听不行吗？不下载也可以啊。实在不行我弄夸克啊，本来我也有夸克啊。嗯，这边好像十七的还挺多的吧。他们今天聊，对，他们今天聊说因为何迪的问题，现在看到你爸总是下意识的往下看。有说实在的，我也有点被影响了。就是主要是何迪那个两厘米实在太震撼人了，关键是然后呢，已经下意识的想往那里看了，是吧？真的，小 K 哦，你就明知道这个样子了，他为什么还要穿紧身裤？我不懂啊。你装个东西也行啊，是吧？他是不是不想不能装啊？就是不敢再装东西了，他就这样摆烂了呀。他是不是怕他歪了，或是怕他掉了？不知道呀。那不是跟五分钟讲就是推荐他那种扣腰的吗？嗯，对啊，都已经教他那种扣的了，是不是没买到？有可能哦。对，真的，我是真的觉得他，我以前都不太就看你爸不太那样子的，为什么？因为我对他的肉体不是很感兴趣，对，懂吧？因为他屁股太平了，但是最近他们发图在群里面，我下意识的会，你们懂吗？然后今天不是前昨天嘛，他群里面有个宝贝儿发像你爸就穿的那个收高腰的那个哦。那个就是直筒的休闲裤，我说他怎么敢穿这种裤子啊？走路的时候不会荡漾吗？不会晃荡吗？他肯定知道啊，他现在不是衣服都往下拉了吗？啊，那他自己知道还穿成这个样子啊？那种裤子的话拉没有用啊，只能手插到兜里面去，就是老是往前面顶才会。才会往直往下，不然的话他真的会贴在身上。特别裤子好像是他以前穿的，你看那张照片，他是他以前的。我以前他还挺闷骚，真的走路的时候就是东西晃荡的。所以他那个手一直插在兜里面顶着那个裤子呀，还挺骚。也现在也知道，就是以前的是吧？也知道现在就也可能也知道现在就是老被人家盯着，所以也知道注意了。是啊，他从爱乐传的时候不就开始那个要拉那个衣服遮着裤子吗？哎，你们少看了啦，就搞得他每次碰到你们浑身不自在。对啊，今天还有个姐姐还发了一个截图说、说今天我爸不是这个飞机就是机场嘛，然后他还说呢，说现在工具都把衣服都遮住他的裤子了，然后有个人回复说毕竟两厘米有两厘米的那个难处，二十厘米有二十厘米的难处，笑死了。不是夫德，是纯粹是被缺德怕了，我跟你说。就是啊，那要是有夫德以前刚跟你妈在一起的时候他也没遮掩过啊，不就是因为你们老丁嘛。对呀、啊，之前也没有遮呀，然后就像后来就一直拉、拉那个 T 恤嘛，一直把它给你挡一挡啊。穿对啊，穿的裤子都他以前还敢穿球裤哦，他以前还敢穿球裤在那秀、你现在还敢吗？这关键是他你就像你爸就混圈的，他能不知道那个何迪家老是绑他嘛哦，老是绑他就是那种拉踩啊、哦，或者是那种对比什么之类的吧。那你们真的觉得他不知道那个就 2CM 的那些热搜什么之类的吗？所以就是有时候也是忍不住尬的，跟你说这种热闹总归要看一看的，对，总归是知道的。然后看着就看到别人拿他们两个做对比，那因为没有出这个之前的时候，那个口哨哥他们只要是个男的都要跟他比一下。
对啊，只要是个男的都要跟他比一下，所以他也要。对，然后就你们懂啊，优秀有优秀的，那怎么办呢？他就是大怎么办呢？那这怎么折腾也是也是个厘也是这个厘米啊，对吧？但是起码你们不会这么盯啊，是吧？也不会显示啊。不，他以前对吧，在这个剧组里面吊着我妈的时候，可没遮过好吗？我也觉得，要不我也觉得以后混圈，你像龚俊潘琪，个子要高，长得好看，然后要有八块腹肌，对吧？就是不能是小豆丁，你要像这种是吧？他像你妈那种就很合格。你起码腹肌都要有吧？你跟现在的男生，要么就娘死，猛面型的都没有几个。对呀、啊，他之前也没遮过呀，就是因为被对比了，很尬，知道不？对啊，对比，然后再加上大家说的题的比较多，就开始遮了。对，虽然说心里面很爽，但是被人家看也是很尬的。你又不是说是比脸是吧？哦。要不是比脸，是比这种东西，好像虽然说比起来也有点骄傲，但是这种事情有怎么好意思，怎么好意思说是明目张胆，这种对比真的很怪异。K K 哦，对的，不是十二吗？怎么就近又长成二十了？我也是没有想到，居然还有两厘米这个生物啊，对不对？对。不是你爸这两天看那个两厘米的照片，我就真的很怀疑他到底是不是个男的，他是不是女扮男装的，怎么会就是没有呢？就是凭的什么都没有呢？哎，脸都两张脸凑在一块了，你怎么就不允许性别这里也被人家掺和呢？是不是也是两相结合呢？是吧？两脸都是两张脸拼起来的，那人家就不能两个拼哦。关键是女的都真的，关键是就是咱们女生都没有她这么平面，好不好？麦的话题，我知道了，今晚的直播回放又没了。哎，习惯就好，因为这个话题绕不开。对，我也看到那个黑色紧身裤，说他是个霸总的裤子都熨得特别平。哎，我都给你们发福利，还问刘女士到底爱他啥？人家女 A 不行哦。就是，人家第四爱不行吗？第四爱，你不懂人家这个乐趣。啊，人家这年头柏拉图也不稀奇啊。是。他们粉丝还给他洗，说他说还给他投，还去投稿说洗他，你知道吗？说他这个很大什么什么的，然后放了那个图片，然后我说这个那他这个是团了一包袜子还是什么东西放在这个裤裆里啊？穿紧身裤都没有，还穿休闲裤就有了。嗯，他们发的照片还说什么，对，还说什么显瘦，黑色显瘦什么的，笑死我了。啊，黑色显瘦，嗯，直接没了，你直接说黑色有消失作用就行了。就是，对啊，穿黑色的能那个断子绝孙的，懂不？反正那天就看到这些东西，真的好搞笑。而且后来咱瓦力姐还给我们科普呢，说他这个是什么病。对，我们瓦力姐医生。最好就对口嘛，专业对口嘛。专业对口。讲说他这个是什么病，怎么应该要怎么治，笑死了。要不他下次去接一下那个内裤广告吧，真的。打脸众人是吧？我今天看到那个，就是咱爸要入住我们上海的蜡像馆了。你好啊。不过，杜莎夫人蜡像馆在我们这边基本上属于是
大家都不会去的地方。哎，也不算是什么稀奇的事情，现在真的是、是人是鬼都能上，所以就是去也正常，不去也正常。这个人气还是很高啊，对啊，能进蜡像馆的，进也正常，不进也正常，应该是吓死猪他们这些人早就进来。对啊。我蜡像馆在我们这儿基本上没人去的，因为门票很贵。然后对呀、啊，我跟你讲，我最无语的是那个蜡像馆那个，我让我印象最深的是杨洋哦。啊，对对对，他那个蜡像本身就是做的很不好嘛，就是都不是很像。他看到他自己的蜡像都能发花痴啊、我觉得我觉得杨洋的女朋友幸福不幸福不说，以后结婚以后绝对不用担心出轨，为什么他总会出轨自己？出轨自己怎么叫出轨呢？是，杨洋就是那种比较自恋的。什么？对啊，我们这边蜡像馆，基本上我这么多年在上海我都没去过，因为蜡像馆那个又门票很贵，然后里面又很无聊，没意思，还不如在这里吵。也不太像，说实在的。对，而且很多就是。后面就是一开始的像那种什么成龙啊什么制度还蛮像的，后来他们越来越敷衍了。对，后来越来越不像了，越敷衍了嘛。嗯，对啊，真的，那他们还在笑啊。那我说实话呀，是吧，真的嫁给杨洋都完全不用担心他出轨，他只出轨他自己。你出轨自己算不算出轨我也不知道，真的这种事情我也不好怎么判断，你只能说精神出轨吗？那他没跟你在一起之前的时候的话，那靠五指姑娘也的日子也不少啊，是吧？那人家照着镜子看着自己，就是用五指姑娘那你这咋说嘛？是不是？那没跟你在一起之前，人家就已经很爱自己了。那跟你在一起以后，那你之前也知道他爱自己啊，是吧？那真在一起后，那你也要接受。他爱自己啊。不过如果他进了蜡像馆的话，应该会带动一点热度，因为应该会有蛮多粉丝去打卡。我觉得蜡像馆那边要是有本事，等你妈回来的时候让你妈也去做，然后把他们两个都放一块，我跟你讲，这个门票赚翻。怎么？那不是嘛？你觉得上海不好玩？我也觉得上海不好玩。我这在上海这么久，没觉得没什么好玩的。对，小 K 他们还在那里笑我。那我们说杨洋这个事情有什么问题吗？哦，我没觉得有什么问题啊。嗯。真的，我没听过哪个男的那么自恋。他首先是觉得自己长得很好看吧，然后可能也对自己很满意。一般帅哥就觉得自己还行，然后也没说是那种天下第一的那种。嗯，一般大老爷们说实在的，像你爸也算我感觉精致也算精致，但是确实也是个超老爷们。你会觉得自己帅，但是不觉得自己是最帅那种。杨洋不是，杨洋是，就是我坐下，就是树在下狂妄，在座的各位都是垃圾。嗯，对，就他觉得自己是陈独秀是吗？对啊，自恋也可以啊。我没有，不是我不是跟你们说啊，李黎，我不是我跟你说，其实我觉得粉杨洋其实真的很安全。小开、不是饺子啊，别不用进了，不用进了。我现在在挑战，我现在已经到了5600了，我要挑战10000。你等我到10000了以后，你再进好吧？我们现在后台已经5600了，我们挑战10000，让他们发了，一样的发。最近想要凑一凑这个，对，我要凑这个10000条私信。对，我也觉得，就是怎么说呢？我觉得杨洋就是一开始是觉得他长得还蛮好看的，但是看久了也就这样，而且他比例也不是很好，然后演技也不是很好，就这样。要是他腿长，我话说实在的，可以自恋。
他如果再高一点的话应该会好一点，就是因为他没有一米八嘛，如果他到一米八多的话可能会好一点。但是不是一米八多也不行，为什么？因为他是五五身材。嗯，就是他比例不是很好。对，比例不是很好，他五五，哪怕他长到一米九那个腿也不会长了。嗯，而且他真的演技不行，而且他就是全程就是那种怎么说呢，我要装逼的。对马上很装逼，对前方高能，前方高能，然后人家提醒后就是在下要装逼的，他演装逼的就行了啊、但是演那种太装逼的又太装不起来，但是不用装逼的他也装，所以就很无奈。随着年纪越来越大会越来越柔啊。什么？没有啊，我没有说他不好啊，我是真的觉得喜欢杨洋的人真的很安全。因为至少不用担心塌房。那个喜欢我们家那两个，其实你只有 CP 粉幸福啊，你要伪粉有什么好幸福的？但伪粉就都知道有个男嫂子是吧？那粉洋洋，那你就不用担心，哪天娶嫂子了也不用担心，因为自己粉丝清楚的很，我哥哥只爱他自己。然后吧，就是这种只爱自己的人的话，第一他不会出去乱搞，懂吗？他不会出去乱搞。懂不？所以真的，就我真心实意真的觉得粉那个粉洋洋他这类人其实真的很安全。那不是吗？真的很省事嘛。还有你现在见人条，他妈的塌房了多少啊？哎，什么？他肯定他属于这种性格，所以他肯定是很自律的。他不可能出去花心的。对，人自律又爱自己，而且他是吧？而且他军校出身，他不可能做很多别的事情的。对，自律的事情很做。嗯，就是这个话，起码这么多年了，我也很佩服这点哦。对，虽然他缺点也很多，但是在这方面应该是没啥问题的。就是你说他的时候，觉得没什么好说，好像你说他哪里好吗？说不上来。你说他哪里不好，你也说不上来那种，知道不？我在吃饼干，然后在里面就是那个苏打饼干，然后里面加了那个。棉花糖做那个馅你知道吧，但是太硬了，我咬不动。对，他们说，他说阿爸也是自律狂，我知道啊，但是做你阿爸的伪粉不舒服啊，做你阿爸的 CP 粉才舒服啊，因为做伪粉的都知道你阿爸有男嫂子，这个对于别人来说是真的很难以接受的。但如果说是今天那个就是机场嘛，然后咱爸穿了一件那个 Amy 的衣服。人家蘑菇站子都把那个就胸口有个爱心，然后下面有个 A 的那个牌子，知道吗？那 P 的吗？然后他们蘑菇那边把这个牌子给 P 掉了，因为这个牌子和我妈有同款。嗯，笑死了！说这个蘑菇那边真的是磕的可深了。因为我们今天正好就是一出他的机场图的时候。就是首页上面大家都在发，因为以前2018年的时候咱妈有穿过 Amy 的外套了，Amy 的那个毛衣嘛，是吧？然后我们就把他两张照片放在一起，然后就是说啊，说今天又是同款情侣装，对吧？就是反正都同一个牌子嘛，确实是同一个牌子。然后那个蘑菇那边站子好像把这个给批了。真的是，真的好介意是吧？你看到没有，做你阿爸的伪粉就是这么可悲。所以那你人家做洋洋的粉，哪怕有个嫂子你也不担心，就是，懂吗？而且蘑菇那边就是下意识的回避了那辆黑色的阿尔法，车牌是327，对吧？这个没有人再说这个327的牌子了，他们已经想要无视这件事情。
那你不觉得其实那个广调台他们那边的正主其实并不是你爸，是橘子皮吗？那怎么感觉橘子皮的什么梗都知道了哦？嗯，而且我跟你说，我今天正好微博上看到嘛，就是昨天不是那个种地的那个节目，不是昨天吧？是，反正就是种地的那个节目不是在放吗？嗯、然后那个种地的节目呢，他自己搞了一个事儿，就是他不是官宣我爸要这期要来嘛，然后是有两个嘉宾，他和那个庞博，你知道吗？然后他的。嗯自己的官博就自己啊自顾自的把那个就是官博给编辑了，然后加了一个按照年龄顺序排的，知道吗？就把微博编辑了，然后加了一句这个，然后呢后来就上了一个热搜，说那个种地吧这个节目呢是就是写了以按年龄排序，就大概就这意思嘛。然后这个热搜上面又有很多那种黑水军在那边黑，说龚俊那么在意排名，你懂吗？就是这个，然后被蘑菇那边骂死，然后说是那个蘑菇那里的散粉在艾特那个海西的那个官方微博在那边骂，然后就说全是散粉，没有看到大粉，你知道吗？就是就代表什么？代表人家大粉本来就是这个公司旗下的，对吧？黑你爸的也没见你动啊，正常。不是黑你爸的话，啊、他还自动他还要带偏的。对啊，所以说爸爸变了，他唯粉的大粉又不是你爸家的，也不是海西的，你就、啊、就无语的是这个。大家都说他们大粉都是海西下的，因为他们这件事情其实前两天在那个热搜上还。就是还是有点范围的，你知道吗？就有点影响的，但是大粉一个都没去冲，你知道吧？就是然后都是散粉在冲，而且这个热搜很快就反正上的还蛮高的，然后就是大家那时候也在洗嘛，就是讲这个事情嘛，然后说这个官博自己在那边宇宙的尽头就是你们洗广场，对呀、啊。所以啊就是那个，就是这样呗，然后就他们就在大粉都是海西的，你想多了，你想多了，海西真的很穷。关键是恐怖的是，你爸那边的唯粉的大粉都不是海西的。我上次跟你说过了，领哪里的钱呢？对呀、啊，人家大粉如果是海西的，其实这不是一件恐怖的事情，你知道吗？恐怖的是他的大粉不是海西的，是别人家的，这才是恐怖的事情。对，关键是这些人还捧。是，就明知道不对劲还捧，对啊，所以我就经说，经常说了，他其实正主也不是你爸，是你们啊，你们看到没有？那个公器包他们这些人啊，就是老是攻击你爸合作的，要么就是没事干了、啊、就攻击你们，就是有一些好的话题也会引到你们这边来，所以我觉得这种锅啊背习惯了就麻木了，嗯，就动不动。哎，都是 CP 粉，动不动、哎、举报的，动不动就是那种哎，反正你爸妈那两边都是这样子，这个锅每次一背都是背一双嘛。是呀，母姐那边逻辑也是很搞笑的。我跟你讲，那个鱼竿，我没记错的话，就是以前的时候被埋到别人家，有些以前是那个秀粉爱豆那一块的，只有返场他们家。那么在乎这个爱豆的一个流量市场这块，所以他们派了蛮多那种去埋线的，你知道那种埋线的话就很像游戏的托，那种游戏托啊，你们玩过游戏的话懂不懂那种叫游戏托？就比如说你在玩一个夜游，玩一个网游，它是氪金的时候是可以影响你的战力这种类型，然后想装逼的那些人了哦。然后本来大家如果说都不花的时候，大家就觉得哎，我们都不花，你突然间有一个人花了钱，你要把大杀四方，然后后面的人就忍不住会去冲，就是这种类型的这种鲶鱼效应，然后那种埋线的那种纸粉啊，哦，他就是这样子，你看他说话每一句好像都是为了你爸好，但是你看清，你读完你总觉得哪里不对劲，总觉得哪里不对劲，就这样子的，就是拿他在你爸这边拿你爸没有办法的一个事情，就是因为你爸这边的唯粉本来不多，真正的君位先又不跟他们这些人玩，
又不跟在这些人玩，你爸这边的粉的占的大头是 CP 粉，他又引导不了 CP 粉，引导不了 CP 粉，所以话他只能说是引导一个是仅剩的那些就是脑子不太好的那些没有思考能力的那些，他只能是往这方面的引导，懂吗？所以就是这些人就明知道有问题的，但是好像你说不出哪里有问题的那种，知道吧？你就是这种啊。而且我记得这个小鱼干没有记错的话，他是把上一个圈子给搅浑了，就是恶臭满名以后的话就跳到你爸这边来的。那你想想看，有谁的心理承受能力这么强啊？除非你是这个是他本职工作，是他收摸你的工作，心理承受能力才这么强啊。我记得那个公气包好像也是哦，就是上一个圈子被万人唾弃的那种，然后就又跳圈。你阿爸你阿妈那边的有那个以前的那个伪粉的大粉也是那种，就是在别的圈子就是应该是跳了好几个圈子，把每一个圈子都搅的那个水很浑。嗯，水很浑了以后就立马就跳出来。以前是就换个号，韩圈的。对，就换个号那种。嗯，所以他韩圈的时候，就是因为韩国那里嘛，他们会要集资会蛮猛的，然后因为他们那个就是专辑不运回啊，这些是蛮猛的，所以现在就是他可以在那个不运回这里可以赚很多钱，而且快递费他也是可以赚钱的。对啊，然后他现在在这边的话也是同一个套路啊。他上次不是就是说什么让大家就是买那个我爸的杂志，然后做那个不用回嘛，这就是韩圈的操作啊。他赚两份钱呢、啊、赚两份钱。我估计这个直播间姐姐都不知道什么叫不用回。我懂，就是比如说，我都还以为你睡了。就是比如说啊，你要买一个专辑，就是韩圈那里嘛是这样的。如果你要买一个专辑呢，那个专辑呢它里面是有各个小卡，你知道吗？然后他们就会把，就是比如说他们会一起买100张专辑，然后这100张专辑呢是不会到你手上的。他们韩圈的习俗是这100张专辑买了以后呢会发到就是学校学生手上或者是路人手上，就是做那种宣传的那种公益项的性，就是性质嘛。但是呢、就是、这个不就是你说就是你花了钱但是买了个空气，你知道吗？他们是这种操作。但是这个钱呢实打实是花出去，但是你是拿不到这个砖的。他们只是就是为了，一是为了省油费，二是为了做宣传，就是可以就是让那个销量更好一点。然后呢，而且他们那个韩国的专辑他每张 CD 里面是有那种小卡嘛，小卡这种东西呢他们会拆开来把这个小卡留下来，因为小卡都是有这个照片什么的嘛。你让他们参考一下那个谁啊，那个蔡徐坤就行了。哎，对对对对的。然后他们就会把这个东西留下来，会这个小卡因为便宜又轻然后又小，就是邮费可以寄回来，很便宜的嘛，所以他们就会把这个小卡寄回来以后呢，就会跟你买的其他东西会一起发给你，就是这个是你可以拿到钱的，但是你的专辑是拿不到，因为这个专辑是他们会送出去。那这种地方呢就会有水分，就是因为你不知道他到底有没有去买专辑，然后这个专辑呢回来的这个邮费，本来你的邮费是100块的邮费，但是你回来的那个还要赚中间商差价的。对啊，这个小卡可能只要花10块钱邮费，那你中间有90块的差价到哪里去了呢？这90块差价就会给这个口袋里面做这件事情的人给对他买，对他买跟不买你也不知道，他说他买了，对啊，你也没法子，就你说白了就是这个事情，你就直接就是蔡徐坤就知道了。嗯，是的，对。但是你阿爸这里没有水，咖啡店也会有，像他那种。像他那种能去线下咖啡店里面去放那个专辑的东西，这些都是真的买的，很多都没有真的买的。你阿爸这里、啊、所以那个小鱼干就会把这个操作带到他们圈里啊。他之前不是让蘑菇他们跟他一起买那个就是买那个杂志吗？就是这个操作呀。他把那个所有，他们不是说他们一共买了20000多的杂志嘛，然后一本全部都没有拿回来嘛，都是属于不用回呀。赚是赚的，但是说实在的，比起韩圈或是什么类型的赚的少。对，所以
所以你其实你也不明白人家有没有精分在别的圈子。是啊，这个姐姐说为什么不自己买？那她自己也买了，她只不过为了销量更好看，会再买一些其他的更多的。但是如果你买不运回的话，比如可能你这一个，比如说这一个专辑，你可能要花100块钱，但是买不运回的话，你只要花50块钱。所以我就说你们可以。对，所以我说你们这帮人去追星，就是都你们不用去混圈的，为什么？因为人家不会要你们的，好不好？对啊，不会要你们的。但是他们可以让就是他的正主的那个销量更好。另一方面就是也可以就是能让自己就是能花到这个钱嘛。他们都是这样的，以前韩圈都是这样的。然后那边选秀那里的，因为都是学着那个学的韩圈嘛，所以也是一样的。对啊，所以就是说实在的，我说在座的各位可能去混圈子都不用2秒就被踢出来了，为什么？因为就不需要你有脑子啊。对啊，像你们根本就不明白这是什么东西。对啊，就像你们就是说实在的，就已经白嫖习惯了是吧？今天突然间听小 K 说，居然说听课居然要收费什么之类的哦，你们居然也还会惊讶，我靠，居然收费吗？所以就是你们已经被我养成白嫖习惯了，这其实说实在的挺好的哦。是的，也挺好的。以前你要知道，以前韩圈那里啊，中枢的数量可多了，就是中国粉丝买的那个数量，真的是其他们韩国本土的几倍的数量，一个人都可以买很多本。所以我就觉得混韩圈的人就是我不是真的，你可以想想，如果是你混过韩圈的话，这种东西都是小菜一碟，大家全部都是很懂的。对，所以中枢当时每个圈每个组合都是全靠中枢，然后全靠中枢的力量，然后但是呢在国内呢在国内呢又看不起中枢，你知道吧？就是这种性格。对，然后我跟你们说，就是并不是说我看不起混韩圈的哦，我只能说混韩圈的人，你有这个 money 的话，你还不如去韩国那边玩一趟。说实在的，在韩国那个就是鸟大的地方，偶遇明星的几率真的是50%的几率。而且就是除了一些爱豆那种，哎呀，就是猛的叫那种。你发现没有，其实他们那些人去街上面拍那些综艺或是什么的，其实并没有什么人围观太多那种的，那种除非是那种国际巨星那种类型的，也就我们国家爱追捧这种，你跟你说像那种爱豆什么的上街上去，人家都不看。说实在的，真的，我真是觉得你有这个钱去一趟韩国也不贵。真的，去一趟韩国也不贵，你见到本人的几率还就是见到本人的几率比你给钱给那个所谓的大粉去做什么数据这种事情就来得靠谱，是吧？来得靠谱，而且去韩国的签证也不难，而且还不远，而且你在韩国你买的数量多，你是可以看得到他本人的，也可以去参加他的那个见面会的，对吧？这跟中国完全不一样的。对啊，什么你说的 SJ 是 Super Junior 吗？Super Junior 是因为韩庚，你想明白一点，现在还对中粉好吗？那是因为已经有基础的中粉了，他不得不对好的，知道吗？他因为有基础嘛，然后有两个韩星，有两个有一个是华裔，知道吗？那个刘宪华，那个Honey 他是华裔，他是华裔，韩庚他之前的时候还带着那个Honey 他们来。中国这边以前在中国跟崔始源他们在中国这里的韩圈比较出名的就是 Super Junior， 为什么？又是那个韩庚回来做队长了，所以的话所以那个时候，所以他的一个有一部分的很多粉丝是那个中国基础的，他不能不对中粉好的。但是如果说是你看防弹少年也好，防弹少年啊，或者是那种一叉 O 啊这种类型啊，那当然了，我不是说那个鹿晗他们那个有太多的国那个国籍中国籍的，说的是那个是一那个权志龙那个是什么来着？那个 Big Bang 吗？啊 ，Big Bang，Big Bang 的这种也不太看起中枢的，知道吗？所以我有时候我就是很想说，就是被人家当狗一样看的，还上去舔，所以我有时候不太理解。所以你在国内混饭圈底层圈的饭圈底层圈就是韩圈，
所以基本上混韩圈的人很低调，不敢，因为不太敢说自己混韩圈的。为什么？你跟你追星的姐妹说你混韩圈的话，人家你就是你追、就是、追日圈的，混韩圈的人基本上就相当于你是花旗的冤大头。就是不太会在别人面前说他混韩圈，就是混日圈的都比混韩圈的能抬得起头。因为日圈的东西是实打实的买的，实物，对，就是实物的，很重视这个 DVD 的销量的，它是销量的买的。对、嗯，如果说你报数字上去，是实打实的。对，日本是这样子，如果说你报这个数字上去，哪里的销量是多少，哪里销量多少，人家那里统计的清清楚楚。如果说是在中国这边，你有去买类型的话，比如说我们贡献了两万块，两万或者我们中国内这边贡献了两万的消费的那个群体，人家那边是分析的出来的，所以人家很知道，你做那个大粉那边的话，你赚一点点钱，人家就当你辛苦费了。但是你全吞了，像混韩圈那种全吞的话，那种话在日本在日圈在这里是可以知道的、嗯、所以说但是还是会被看不起的一个原因，就是人家就觉得你是个神经病，是个傻逼，给钱给外国人，他是这个样子。然后但是饭圈里面的话，影视圈的会鄙视爱豆圈的，就是、嗯、有时候是这个样子，懂不？有时候是这样子。演员的地位最高呀，演员大于爱豆。韩国那里对演员非常，还有歌手是非常尊重的。爱豆只要见到，不管是人，你出道的晚还是出道的慢，你都得很尊重的，好吧？都得很尊重的。为什么？因为他们那边唱歌，要么就演员，要么就唱歌，很纯粹，知道吗？就因为地方小，所以他竞争的压力很大。你必须得承认，韩国那边的爱豆体系这里确实做得挺好。为什么他还有打歌的平台啊，或者什么那种领奖平台、妈妈那些就做得挺好的？是因为他人少嘛？但是你内娱你这边去搬人家的东西类型以后，那你有没有想过？你有没有想过他们做爱豆了以后有没有平台给他们？有，因为爱豆它是属于一个圈子，演员是一个圈子，歌手是一个圈子，但是在中国的时候就会三位混杂，然后四不像，然后那个爱豆去抢歌手的饭，去抢演员的饭，然后就变成四不像，然后烂剧一大堆，然后关键是看到了就是那种狂热的脑残粉类型，然后资本就忍不住冰冰冰那个两眼发光、嗯、不是现在的很多东西它经不住长时间了，知道吗？就像现在的金曲跟金马也没人看一样。妈妈以前的时候在韩国那里是很好的，是现在确实真的很拉胯的，就像现在也开始拉胯，对，但是之前真的是属于是挺很公平的，以前的妈妈很公平的，你实战很厉害，奖该是你的奖就是你的奖，但是那个现在已经又有就是那种介入型的了，知道吧？所以的话它并不公平的、嗯、不公平的东西那它就是个玩意儿，就像在中国没有一个很权威的一个，就比如说你是影帝。我不管是金表也好，华表也好啊，金鸡也好啊，百花也好啊，你都领完了以后，说实在的，其实含金量也不高。为什么？因为这些东西水分太多了，懂吗？我真的很难想象，就是 Angelababy 这种能说大满贯这种话说得出口的那种，还有像那个热巴，还有力压袁泉跟樱桃他们这些演员拿影后，你就知道这种。你就知道这种事情有多离谱，你知道吗？就是一次不容，就是一次不容，这百次不用，你拉胯了一次，永远都记得的，知道吧？你拉胯以后就永远就记得这件事情的。所以在我心里面，在中国里面还算 OK 的，也就一个白玉兰了。说实在的，现在中国这里就是还能说上话的，也就一个白玉兰了。但如果说白玉兰那里也有开始有水分流，那中国就是一个有权力的一个有那种就是权威性的那个奖都没有了。你就像中国，像中国没有非常非常的有质量的歌手的那个金曲这些奖，反而是台湾的港澳台的那个金曲跟金马。一直压，虽然说现在也很垃圾。飞天，哎，你跟我说飞天，懂吗？然后
不是啊，说实在的，那你觉得格莱美是什么？就是有多好吗？是因为人家格莱美是一开始他就利，他那个利益就在那里，他的就是立场的利，意识的意，就利益。人家一开始成立这个格莱美的时候，人家的标准跟人家的那些，就是反正你不会觉得有水分，知道吗？他时间久了，他就是一个权威，他就是一个比较很权威性的一个东西，但是。你开始水了以后的话，你一次而已，你就一次而已，那他就没有一个，对啊，就像奥斯卡历届拿奖的人都是心服口服的，他不会出现那种说那种啊，我一个爱豆或者是我一个流量眼睛烂的就是自己眼睛都瞎了，要去领奥斯卡，是吧？以前在我们中国是没有所谓的，以前的歌手是没有所谓的半开麦哦。你做歌手你就好好唱，没有所谓的开麦不开麦的说法，因为做歌手只有春晚你才能对口型。你看现在我放个半开麦，他就是放电音啊，放那个就是像我们去唱 KTV 面的那种左声道右声道小 K 哦，那种。啊，那种叫半开麦，对，然后不行，好吧，他还在那里吹啊，我爱豆半开麦，因为跳舞他跳得很辛苦。那我问你了，以前我们圈里面的那些唱跳的那些人，哪一个唱跳不是全开麦？是啊，边喘边唱。之前返场不是唱歌，然后后面放那个 BGM 嘛，真的是服了。他是那个什么，就是那个芒果，他不是唱一首歌，然后他。最开始就还没那个，就还没有跟上那个歌，就背景音乐嘛，不是有一段，然后后来被你说了是吧？把它给解了嘛。对，他说格温尼斯也那个说被水了，哎，东西有些事情真的经不住时间。说实在的，我觉得现在格莱美跟奥斯卡。可能再过很长一段时间，他可能就不再是权威了，不再是我们心里面认为的那种权威的东西了。为什么？我都说了，只一旦有一次水了以后的话，他的地位就无限下降。现在真的，我感觉莫名其妙的，为什么全球性的都没有哦？全球一个就是稍稍权威一点的东西都没有。对啊，半拍卖他在那里很，还要说啊、哎，我哥哥。好辛苦啊，又跳又唱又跳的，那要垫一下音什么之类的嘛。那以前人家那种，哎，我先不说什么了哦，我就说那个快乐再出发的那个快乐男生，以前快乐男生都他妈全程直播小 K 哦，我不知道你有没有这个印象，因为你年纪小嘛。有。以前我们看第一届快乐男生、快乐女生也好，以前你看像那个谁啊，那个周笔畅跟谭维维还有尚雯婕，嗯。那个张靓颖，他们这些以前唱出道之前的时候，就是也唱得好，但是完全没有现在这么好，因为都有在进化了嘛。那个时候很青涩，你们要明白，那个时候是电视直播哎哦。那个我印象最深的时候就是那个2013、2007年第13届快男，就是你看像张杰，你很难想象张杰唱歌，现在的张杰以前唱歌的时候还翻车那种，然后那个一边跳就是。一边跳舞，懂吗？一边跳舞，然后妈呀，忘词了，你知道吧？是真唱，然后那个跑调了，当场我就当着全国面了，知道吗？当着全国的面，这些人这翻车的我，那说实在的，就是哪怕是到现在，像那个张远他们，还有那个苏醒他们这些，唱跳完全开麦，而且。不会说是那种说是很喘的那种，没办法，老一辈的他们也不算是老一辈吧，也算是属于中青年型的，这只是没有机会而已，只是没有机会而已。反而是有实力的，就是劣币驱逐良币。对啊，我也不知道这种半开麦的东西到底哪流行回来的哦。我是觉得你作为一个歌手，你靠唱歌吃饭的人，你不可能唱歌不好，最起码你这个，因为你是靠唱歌吃饭的，对不对？对，你出来给我弄个半开麦，甚至是假唱，那你还有脸做个歌手吗？根本就一点用、啊、你自己半开麦，那我不会去 KTV 唱了，我也可以半开麦，对不对？
你知道我最、就是、你能做歌手就是因为你、嗯、你能现场唱，你能真唱，然后你唱的还好，唱的还高， 对吧？以前那个什么韩红啊什么的那种，你这个这就是人家吃饭的本事啊，对不对？他就是能唱得上去，你这个比一般人唱不上去，所以你才能做歌手啊，对吧？你唱不了，那你就卷不过人家，卷不过人家，舞台就是人家的，这个就是实话呀、啊，这个就是实话、啊。你卷不过人家，舞台就是人家的，春晚人家就是这些有能力的人去上。所以为什么以前的春晚好看？以前的小品，你那为什么本山大叔他们跟宋丹丹他们常年霸榜呢？那难道人家就没内卷过吗？人家也卷的不行啊，人家也卷的不行才能出头的，人家是卷到不行的。然后那个。那说就远的不说，就说近的，说一下我歌手本命啊，说一下我歌手本命。那像说实在的，像歌手这里他也会分很多种，一种是纯唱型嘛，哦，还有一种叫创作型，嗯，懂吧？那就像很多人不喜欢我们家花花，但是你从感性上面可以讨厌他，但是理性上面你得承认他牛逼。嗯，为什么才就是有才华？姐姐说蔡依林，我跟你说，蔡依林其实是很有实力的。她 live 的时候，她是真的是一边唱一边跳，真的是很有实力的。你不要觉得蔡依林不好，她现场非常的稳的。什么？而且蔡依林我都没的歌，我这个我有权发表，嗯、她可以，她可以，真的现场，她可以，她的演唱会《Angel Beauty》。他的演唱会是从头跳到尾，从头唱到尾，啊、而且全开麦，不喘。我就说这个女人对这些人对自己太狠了。以前那个，我记得就是《看我七十二变》那个时候，就是他以前出道形象是那个清纯女生嘛，清纯挂的。后面就是跟经纪公司这边有问题类型，然后的话就是被就是出不来以后的话。嗯，他遇到了生命中第一个贵人周杰伦，嗯，看我七十二变跟海盗这些，就是你们很喜欢的布拉格广场，这些都是周杰伦给他作曲的，还有那个爱情三十六计这些给他，那个时候他才开始转跳舞啊，那个时候还被很多人骂，因为那个时候他老是被跟萧亚轩两个人对比，你得承认一件事情，就是依林他练至今，他我不说萧亚轩他现在哦，你是比不上萧亚轩的一个律动感的，你知道吗？律动感。而且萧亚轩年轻的时候他的唱跳也真的很强，也很强，所以那个时候会忍不住说比对比，只是说他一个是说他肢体僵硬，唱跳舞不太好而已，那是因为以前还有很多厉害的，知道吗？很多厉害的，你不能否认，就是他同期的人都厉害了，你说他不厉害没有哦，他以前看他开那个看我七十二变的那个演唱会，他哪怕他很喘，他也是全开麦，他也能全部都唱跳下来，后面又更拼了，然后就变成了完美，然后完美这些开这些以后，他已经能就是从头跳到尾了。现在已经进化到说这个女人现在年纪也有点大，但是已经进化到了她可以连续五六首一劲歌热舞，从头唱到尾，然后在中间来一首慢歌歇口气，又继续跳，懂吗？她现场超级稳的，她没有所谓的半开麦。而且人家现场是乐队，明白吗？真正的歌手演唱会，不管是唱跳的，人家经得起现场乐队的人就是真唱，因为蔡依林的现场就是带了乐队的，懂吗？就像带了乐队的，就像我们家花花唱也开演唱会，乐队就在身后，这些是没有所谓的，除非是有一些歌啊，它是必须是需要通过 CD 播放出来，因为它有一些音效。它是有一些特效，它是需要那些处理的声，它是需要 CD 放出来的，人家会在后面叠，懂吗？人家会叠，他只是因为他的同期很强，他现在很强是因为他的同期，他把他的同期熬死了，懂吗？对的，当年王心凌那个时候也没有很出挑啊，但是没有哦，王心凌那个时候只是说是一个小甜心而已，没有觉得是唱歌厉害，也没有觉得她跳舞厉害，嗯、但是现在当时没有那么明显，因为她唱的都是那种甜歌嘛，就对啊，没有那么就对啊，我没想到以前就是被骂就实力很菜的，在现在居然是我们的实力派哦，我是没想过的，对吗？
我是真的没想过的。对啊，你知道，你我跟你说，如果说演唱会不带乐队的，你不用讲了，我就跟你说，你白买票。为什么？因为我很讨厌，我花了钱，我去听 CD， 懂吗？那不是吗？你半开麦，那我相当于我去现场那里听你 CD， 那我还不如买完 CD 就行了，你还骗我演唱会的钱。卷的要死，那个时候我花了一个演唱会钱跑进去，大家一起唱了 KTV， 那我不如自己在家里唱呀。嗯啊，嗯啊，有一半的还是放碟的哦，我还花了钱去，啊、我还花了钱去。对啊，那后面起不来啊，哥哥，你现在的那些剧拉胯到你以前卷到像林俊杰他们这种，卷到他们这种以前只能说是流量小生，卷到这种地步，就是。你发现以前的歌手、哦、他们又会唱又会跳还要会写。那现在这个圈子里面能长期存活下来的就是又能写又能唱的。你发现没有，现在对歌手太苛刻了。以前的时候是你能唱，你唱得好，我有制作团队，我有歌给你写，然后我写歌给你唱那种。但是现在就是能存活下来基本上都是我自己写我自己唱。都是这个样子，就是反而就是自己卷自己了以后的话，自己卷自己，但是本来我觉得应该自己卷自己，你说实在的，我觉得歌手这里是没什么问题的，他卷的只剩下创作型歌手以后，我觉得是件好事，但是不好的一件事情就是卷大家内卷了以后，空出来的市场居然被爱豆给占了，懂吗？就是我本来应该是说，比如说我跟小 K 跟五分钟，我们三个是歌手，然后我们内卷，本来我们就说，哎呦，我要把你给批掉，或者是干嘛的，因为我们竞争同一个舞台嘛。然后我们三个打个半死，打了个半死，然后二公主上去了。现在就是很讽刺，就是这种，懂吗？长得还不好看，就是现在的真的是，就是美的千篇一律，毫无特点，一看就知道哪脸是不是割了，鼻子是不是垫了，哎。对啊，我们三个打个半死不活的，二公主上哦去把我们，就是本来我们三个要打个半生死，说去春晚的，结果我们三个打到半中途，二公主她说她去春晚了，我们就那么一个名额。不是以前王力宏的歌也行，但是刘王力宏跟 KK 跟 JJ 一样哦，跟 JJ 一样哦，以前只是流量小生，好不好？不是天王哦。然后现在我们最讽刺的是蔡徐坤的那个华语金曲奖是一首英文歌。当初王力宏的力压，对啊，力压那个是张韶涵还是谁啊，就是力压我们的一些，我忘记是哪一个歌手了，拿了那个金曲，然后那个吴克群啊，对啊，他的将军令就是讽刺的。对啊，我觉得《将军令》这首歌送给我们的坤坤，送给我们的爱坤，懂吗？就是《将军令》这首歌送给他们，谢谢。就是如果说是你要骂的话，麻烦你去骂一下吴克群，那谁让他写这种歌啊？现在都很水的，现在这都是越水越有人捧。啊，不欧耶，这不会唱歌的，知道吧？不欧耶，就是嘿嘿，不会唱歌的，知道吗？不会什么 ready 一下，他们是不会唱歌的，知道不？就是那种就是说唱啊唰唰唰唰的，一定要是英文的才觉得显高级嘛。啊，以前胡彦斌的歌不错，那胡彦斌没饿死是因为他会创作啊，你得承认这点啊。横冲直撞小迷糊，哎，晚上好。什么美的千篇没有？我觉得需要不完美。这种就是美的千篇一律，说白了就是没特点，没特点的话就是我现在看到每一个人都感觉他们长得一样，小 K 哦，就恐怖的是这个，就是你不能说他们长得丑，但是你说长得多好看吗？也没觉得，但是你说分辨得出来吗？你分辨不出来。嗯，渣男和他唱功是两码事，不是吴克群是挺好的。对啊，他是不是渣男跟我没关系啊，我是说将军令这首歌真很讽刺啊。嗯，
什么陶喆，陶喆的歌也挺好听的，是不是？有人说，哎，陶喆也是渣男一个，不好使都渣，都渣。这种唱歌的人，就情感丰富，这就是真的，就真的很多。那别人那就说了啊，那你们家花也不是也是情感这种类型的，为什么？但是不好意思，他至今为止从来没写过情歌。对啊，对啊，我跟你讲，我都已经跟钢筋说完了。他说，那你家花不是也一直在写歌吗？他四专五专都是一个人创作，还有他编曲的，都作词不是他作曲，他编曲。那他也是渣男一个啊！我一想，我回头一想，我说妈呀，四川五专跟他写的歌，我管你啊，异类啊，这些歌，他好像真的从来没有什么没有过情歌，不好意思。